多少年我苦练英文发音和文法，这几年换他们准时都学评上出路的变化，在这平平在这里，好聪明的中国人，好优美的中国话，我和小孩唱小兔，上街打醋又买布，买了布打了醋，回头看见婴儿兔，往下步喝下醋，上前去追婴儿兔，飞了鹰跑了兔，擦了醋湿了布，嘴说嘴嘴说嘴嘴说嘴爱耍嘴，嘴说嘴才甩嘴，光弄嘴不动嘴，光弄腿不动嘴，不如黑讲嘴和嘴，到底是那嘴说腿还是谁说谁？全世界都在学中国话，孔夫子的话越来越国际化，全世界都在讲中国话，我们说的话让世界的人讲听话。越来越国际化，全世界都